繁花的这个故事里呢，有几个隐藏的底层逻辑，不知道你注意到了吗？热播剧《繁花》呢已经大结局了，但是不少的朋友还在二刷。十里洋场，纸醉金迷，江湖义气，时代变迁。随着剧中人物的故事一一揭晓，这场繁华的戏终于画上了句点。王家卫导演通过他独特的方式，唤起了大家对于90年代上海的繁华景象的向往。剧中人物的命运呢，也像繁花一般扑朔迷离。繁花不光是展现了山河岁月、时代变迁，也非常深刻地雕琢了人情世故以及社会百态，很值得细细品味。首先，这个故事里其实讲到了成事儿的底层逻辑，选择大于努力，顺应时势才可以平步青云。曾经有一句话呢，说好风凭借力，送我上青云。我们在踏实工作的同时，也要抬头看路，顺势而为，才能够事半功倍。阿宝之所以能够成为宝总，他抓住了几个机遇。首先呢，他是在爷叔的指导之下进入了股市，其次利用了上海股票制度改革，购入大量的认购证，最后看准了外贸行业的商机，和汪小姐合作拿下了多笔订单。这3次机会奠定了他的财富基础。再强大的个人能力也是有局限性的，要紧随时代步伐，抓住机遇，才能超越个人能力的桎梏，实现社会阶层的飞跃。认知的底层逻辑在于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，认知是需要不断的更新的。阿宝之所以可以成长为宝总，离不开老法师爷叔的悉心指导。但是最后他们2个人在沃尔玛牛仔裤订单这个问题上产生了分歧。在爷叔看来，这个订单呢一定要保下，因为是宝总最后的退路。但是宝总呢却立志要帮助汪小姐完成这笔订单。在这么一个过程当中，2个人意见不合，最终分道扬镳。表面上宝总似乎呢和师傅撕破了脸，或者是他无法忘怀汪小姐，爷叔觉得他是感情用事。但实际上呢，他的目标是帮助服饰公司上市，实现更大的利益。商场犹如战场，风云变幻，瞬息万变。即便是老法师爷叔再厉害，可能也会有跟不上时代的时刻。宝总呢，他的智慧是出类拔萃的，在爷叔的教导之下，也已经可以游刃有余地应付商场的变化。随着环境的不断变化和升级，怎么办呢？只能持续地提升自己的认知水平，这样你才能够屹立不倒。这部剧当中还说到了财富的底层逻辑，你发现吗？赚钱的运势是受人品影响的，而财富的根基呢是建立在人心之上的。天下熙熙皆为利来，天下攘攘皆为利往。宝总是深信重视友谊胜过于追求利益。他在和麒麟会初次合作的时候，曾经帮助过他的蔡司令，就是因为追求个人利益而出卖了这条消息。宝总呢因此背了锅，他明白的，但是他却选择了沉默，宁愿自己承受经济上的和名声上的损失，也不愿意对曾经的恩人提出苛刻的要求。再后来呢，宝总和汪小姐之间的合作更是凸显了他珍视友情这一点。他宁可失去自己的退路，失去20万件牛仔裤的订单，也不愿意和曾经的朋友伙伴起正面的冲突。宝总是以重情重义的态度，让所有和他共事的人最终都会成为他非常得力的合作伙伴。先想着给予别人好处的人，最终也能够从中获益。只有互相成就，才能够实现互利共赢。繁花这部剧呢，还讲了人脉的底层逻辑。不管你是跟谁交往，本质上都是价值互换。宝总呢，他在成功的道路上离不开27号汪小姐的默契配合。在宝总谈生意的时候，汪小姐亲力亲为，替他跑腿搜集信息，2个人非常默契，堪称是一段佳话。有了宝总的支持，汪小姐凭借着27号的资源，也成为了业绩突出的一个人物。外贸这边的大单优先会派给他，黄河路饭店的包间会优先留给他，别人找宝总也会第一时间联系他。然而呢，他因为耳环事件被处分下放，最后愤然离职之后，情况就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他在工厂成为1线工人，被呼来喝去做苦力。他帮助自己的厂长在金美林饭店找位置的同时呢，老板娘呢却因为宝总没能来，瞬间就变了脸。在汪小姐辞职单干之后，曾经的那些笑脸相迎的合作伙伴纷纷就失了联。在功利至上的社会，人际关系的建立也是依赖于价值互换的。你的价值需要不断的增长，才能和别人保持朋友的关系。反之，如果说你不能够提供足够的价值，不仅无法吸引新朋友，甚至老朋友的身影也可能会逐渐远去。关系的底层逻辑是什么呢？人和人之间最为长久的关系呢，可能是互相亏欠，如约偿还。
在《繁花》当中，除了复杂的商战、人际关系、人情往来，也是故事中非常重要的元素。在黄河路保卫战当中，金美龄老板娘带着小团体围攻至真园，她用了各种手段，剪电线、拦货员、挖走厨师，最终呢却败在了一张单据的面前。原来呢，金美龄老板娘请来的这个靠山也是她曾经的爱人，曾经呢向爷叔借了很多钱，多年未还，但是呢爷叔从来没有上门讨要。这张借款单呢是一张人情的单据，爷叔这边没有强迫要回，展现了深厚的情谊。保总本人他也经历了很多的人情往来，比方说他在异国他乡，在日本得到玲子的无偿帮助，保总呢就送了一个叶东京给玲子，请她做老板娘，实现玲子的梦想。保总在汪小姐出来做生意的时候呢，送给她一辆凯迪拉克。这些都是建立在互相亏欠和如约偿还基础之上的人情，懂得感恩，彼此有来有往，这样才能够共同走更远的路。还有一个人性的底层逻辑，永远不要相信人，永远不要相信人性。在《繁花》当中，梅萍是27号里和汪小姐关系最好的同事兼朋友，但是呢，她在背后是嫉妒汪小姐的。保总送给汪小姐的耳环成为了梅萍的工具。梅萍为了达到个人目的，最终是背叛了汪小姐，给她扣上一个贪污受贿的罪名。但汪小姐是清白的，就像她说的，她对得起国家。底层逻辑呢，是要告诉大家不要盲目的相信人，要理解人性的复杂。对于人性的深刻洞察，才能够在复杂的人世当中保护自己。社会也是有它的底层逻辑的。古人云：君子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在《繁花》剧集当中，小江西的遭遇就是一个非常鲜明的例子。他因为急功近利，不择手段，最终一开始呢，小江西因为受老板娘的指使，为了前程，为了当领班，他去剪断了至真园的电路。为了博得老板的青睐，为了自己成为老板娘，他插足了自己领导的婚姻。然后他又为了私奔，偷偷拿着老板娘的钱去炒股。当然这件事情呢，是金美龄的老板做的。他们两个一块儿做成了这件事情，最终赌输了，导致金美龄崩溃。老板因为债主上门，被吓得从楼上掉了下来。小江西的行为超越了底线，他不择手段，贪图个人私利，最终付出了极大的代价。一个人如果说放弃了底线，不顾一切的追逐个人私欲，最终可能也会在人生之路上失去方向。在《繁花》这部剧集当中，爷叔和保总共同铸就了上海商业历史上的传奇故事。你说他们的成功是来自超凡的先知能力吗？并不是，而是建立在他们对这个世界运行规律和逻辑的深刻理解上。努力提升对于认知、关系和社会的洞察力，才是我们在喧嚣社会中游刃有余生存的关键。我是文倩，欢迎在喜马拉雅搜索文倩同学，加关注以后可以收听我的所有热播专辑。我们下期见。